狗狗闯祸被主人罚站，当主人离开后，你们千万别入别校。小黑，你这天天跟我骂骂咧咧的，很嚣张啊！啊，作为一个主人，我在家一点存在感和尊严都感受不到，你让我很愤怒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怎么地了？啊，说，谁让你去拆我的鞋呢？新买的鞋，你跟小黄，你俩一脚个脚跟的拆，都跟马桶学了，是不是？起立。小样，哎，还跟我叫嚣，你看我不跟拍苍蝇似的把你给拍碎了，啊？天天不学好，跟马桶学拆家，跟小黄学拆家，疯了你啊！我跟你说，今天没有2个小时不准下来，罚站，听见没？自己罚站，罚站时间长，我没时间陪着你，我会走开，走开之后你也给我自觉一点，但凡让我发现你不自觉，小黑，你给我看着啊！我现在走开，我走开，我藏起来，但是我会把摄像头留下来的，知道不？我走，摄像头在，所以你要敢，你要敢，我跟你说，兄弟们，我藏起来了啊！我藏起来了，看看小黑的反应。我藏起来，但是我们的镜头摄像头在。嘿嘿，主人不在，我下来偷懒一会儿，他也不会发现。嘿嘿嘿。还罚站，罚个屁！你不在，我自己不会歇的吗？啊，滑头啊是一个。他以为我不在现场，我都看到了。嘿，把我叫醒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的摄像头在，我就有千里眼，我看不到你。哎呀，你看我走开这，我才嚣张的。啊，让他罚站呢，人家直接躺平卧哪儿了？啊，还骂骂咧咧的，小样。我们现在再出去，让小黑看到我看的是啥反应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看，你这个狗真成精了呀！你真成精了呀！我这么一出来，你立马就起立了。你是不是趁我不在，你就刚才自己下来偷懒了啊？是有没有？啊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小样，我这一回来，你立马又那个，你是个戏精啊你！主人不在的时候偷懒，主人一来立马又装模作样的，小黑啊，你真是个狗精你啊！下来吧，下来吧，我都看到你了，别给我演了，下来吧。啊，下来还跟我吵，还罚啊，还罚呀？你个傻狗，别动，别信球。